有一点磅数，但不会到超厚，里面是滑料的，所以不会到超热。然后一般的飞行外套都会再中长一些，再中性一些些，再胖一些些。我这一次来帮大家做的是比较时髦的款式，然后衣服刚好会靠在裤头的长度，今年非常的流行啊。外层的面料斜纹面料超级经典的，里面整个是滑凉到手袖，所以穿下去没有任何一点闷热的感觉。后面的话也不会过短，你看从背后也是三七比例，正面也是三七比例，就是一件好外套了。而且下摆我是做比较宽版式的螺纹，这个螺纹线条超弹的，它绝对也不会勒在你的这个肚子上。这一次啊是给大家比较宽版式，打开来的时候有一种不同的大气感，它的这个面料手感真的很赞，不是你们以往买到那种稀稀刷刷的中性的那种外套。夹扣一定要留，一定要留，因为我要留给未来的针织毛衣，未来的刷后帽 T 全部都有空间。它这个垫肩超级小的，超级薄，大概只有 0.3 公分的厚薄度，它有垫跟没垫其实我觉得没什么太大差别。我的外套好像不太行拉长，因为拉长就是太中性，但我觉得这一次这个拉起来是好看，所以很推荐给大家。